跟你过还了得了，我跟你过三天你能饿我九顿，卖给我一个大鸟，你来拉的老铁，随便扒的随便选，咋挑咋选，咱都不急眼，你相中哪个你就往家拽啊。鸵鸟蛋，这能是我下的蛋吗？烦人的玩意，我要能下出蛋了，我们家就不养鸵鸟了，光养我得了呗，他们就愿意和你斗。对，不说不笑不热闹吗？对吧，老铁们跟我俩，老铁们跟我俩闹笑话那是看得起我，那老铁们要不得意我的刷着我直接就刷走了，谁跟我闹笑话啊？是不是说脏话的你拉黑他，说脏话让我家鸵鸟把粑粑拉他嘴里，可惜跟你老公了。对，你们把话说全了，你说你要说可惜跟我老公了还行，你说人家搁这嘎直播呢，你们可惜了，可惜了，这小姑娘可惜了，年纪轻轻，你说你多吓人呢，说那话呀，你这玩意儿你就得疯发疯，我跟你说你好好直播没人看，你就得疯狂，你就得像精神病似的，直播间人太多了，我一日不见你如隔三秋，那你天天来看我的就完了呗，你非得隔一天看我一眼干啥？下个月我们结婚，你跟谁结呀？你跟我呀？你跟我结婚这事你咋没通知我呢？那天我直播间的老铁说他买了俩鸵鸟放山上养，俩月没去看去，完了俩月回去鸟饿死了，你得亏你俩月去的呢，你过半年去那骨头渣子都烂没了。老铁想养客服的直接联系咱家，想养客服，想养鸵鸟的找客服啊，好像没给我们家客服卖了。